你哥可比你强多了。齐川寨一战，宋人伤亡殆尽，唯独留下你哥的命。你觉得是巧合吗？你不是宋人，你和我们才是同根同源。你根本就不会明白的。生于大宋，长在大宋，就是宋人。 就是一个人，只要足够坏、足够狠，对什么事情都不在乎，就会活得还不错。但是这样的人就像是沉在水下，沉到很深很深的水底，就那么孤零零的在淤泥中，一个人的跋涉前行。怎么叫蠢？ 就是相信人心有善，相信这个世界还有意义，相信相聚总好过于孤单。可你还是信了，我也变蠢了，所以加入了他们。 后悔了吗？就让了。袁仲新，你从根子上就是烂的。有我这样的爹，你根本。 凡事得有一个开始，我竟然没有。